下面给大家隆重介绍一下我家的猫。我叫多米，金吉拉，跟着毛毛姐混了3年。江湖规矩，我是2号迷弟，只要姐姐一发话，罐头我都先让她吃。我最讨厌的是铲屎官每次洗完澡都吹乱我的发型。我叫雪糕，银渐层，虽然入行才5年，但我知道毛毛姐的地位没人能动。1号迷弟，随叫随到。我最喜欢事就是玩卷纸，因为这毛毛姐没少揍我。对，我还喜欢喝自来水，努力才能得到的就是甜。没错了，我就是毛毛姐。在这片领地，我说了算。10年的江湖经验告诉我，弟弟可以有，但绝对不能抢我的太阳位，懂了吗？我们姐弟3都很喜欢咪啾的到来，真的希望我们4个可以永远的在一起。